Salut tout le monde! Oui, ce n'est pas une heure. Je suis bien la même fille qui habite en Italie et qui poste souvent des vidéos sur YouTube de mes voyages autour du monde et de ma vie en Italie. Aujourd'hui, j'aimerais partager avec vous mon expérience d'apprentissage de français. Ça fait maintenant 3 ans que j'apprends cette langue. Saviez-vous déjà que je parle le chinois, l'anglais et l'italien? Et maintenant, je suis en train d'apprendre le français. Malheureusement, il n'y a pas de sous-titre en italien, seulement en chinois. Désolée. Mais si vous souhaitez comprendre la vidéo d'aujourd'hui, je ferai une autre vidéo en italien dans le futur. C'est parti! 大家还喜欢我的法文开场白吗？喜欢的话就帮我点个赞，虽然我就是非常的羞愧中，我觉得应该还可以更好。 Anyway， 好，今天呢我想要跟大家分享呢我学第四种外语的一个经验。我先简单的介绍一下我学习的一个环境好了。我人呢还是在意大利，我并没有要搬去法国，也没有就是在法国生活，所以我是在意大利这边报了语言学校，然后跟母语系就是讲法文的老师学法文。觉得学语言呢其实就是听说读写还有一个文法，这五个点呢其实就掌握了语言它所需要的一个五个条件这样子。这五个条件里面呢，我觉得大家在学一个语言的时候可以先衡量一下哪些东西对自己是最重要的。对我自己来说好了，我觉得听跟说是最主要的。我没有说其他的东西不重要，比如说像文法，然后还有就是读，然后还有写，我觉得这三个东西都非常的重要。可是对我来说，能够掌握一个语言的精华，那就是你的一个发音，所以你的说，还有你说的时候流不流畅，然后还有你能够说的是不是很多的东西。接下来就是听，因为你听不懂，你就没办法回，所以你可能很会说，可是你如果没有听懂别人说些什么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去回答他。是最重要的东西就是文法，我觉得基础的文法是非常的重要的，因为它是你一个语言的一个架构。那如果你这个架构的基础呢没有学好的话呢，那就代表说你可能没有办法用那个国家语系的人的一个逻辑跟他们对话或是思考，所以你可能想要表达的意思你是说出来了，别人听不懂，就是你说的每一个字都是对的，可能扭曲了你的意思。所以其实对我来说，就是听跟说还有文法这三个是我在学习一个新语言的时候，我觉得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好，那接下来就要讲到为什么我要把这五个条件拿出来讲的原因，就是因为很多人在不清楚这五个条件，然后他哪一个比重最重要的时候，他就贸然就去学习了，然后可能学习的方向也没有针对这五个条件做因材施教，所以就变成是说永远都学不好。为什么我会有这个体悟呢？就是因为我在2020年的时候到2022年的时候呢，我是在家自学法文。我学的也很勤哦，我一个礼拜大概会有3天，然后每一天都是半天的时间在家里面自学。但是我就发现说这样学下来不符合我对于听说还有文法的一个学习。因为呢你学，比如说你上网，不管你是用 APP 学，这样已经有一些录好的影片，你的整个架构是很松散的，因为你可能不知道说就是你是要先从动词开始呢，还是你是先从副词开始呢，还是你是先从名词的阴阳性开始。所以刚开始你会这边学一点那边学一点最后学一点，结果发现你根本没有办法组织成一个句子。所以呢在自学了2年之后，我觉得这样下去也不是个方法，所以我就决定要去语言学校报名。我是1对1的跟老师上课。第一个，我没有太多的时间。如果说一堂课只有60分钟的话呢，每个同学都要发言，有8个人，一个人就会占掉一些时间。等到我可以发言的时间呢，
可能还不到十分钟，就八分钟。这八分钟来讲，我必须要耗在那边耗一个小时，为了要提高我可以说话的次数跟时间，我是不是一堂课至少要上到两个小时，就是120分钟？那我可能在里面可能才会有20分钟的发言的时间。这就是为什么我选择一对一，因为第一个我是几乎是全职的一个状态，我只有晚上的时间可以配合，而且我的工作是常常就是改来改去改来改去，所以我可能好这个礼拜一不能上课，那我们就改到礼拜三，并不会因为我错过一堂课以后然后那堂课就报销了。这就是为什么我当初选择一对一上课，然后是线上上课。对，我从语言学校也是从最基础开始，从最基本的文法发音一直到现在。那我的法文老师呢，他真的就是法国人，他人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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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好，非常的有耐心。但是他从第一堂课开始，他就不跟我用意大利文沟通，他也不会跟我用英文沟通，他只会每一次就是用法文跟我沟通，就算我一直听不懂，他还是会一直不断的重复法文。所以我从第一次跟他上课，然后上到现在，我的上课时间是每礼拜一好了，然后呢，我是从8:15会上到晚上9点，就上45分钟这样子。不建议说你在没有任何语言基础的状况下，你就自己上网去找，然后或者是跟 APP 一样发音，因为没有人会纠正你。然后那个东西习惯养成以后呢，你以后看到那个字，你就会这样发。我觉得很多人可能都跟我一样吧，就觉得说报了一个语言学校之后，反正有老师教，然后有老师，比如说我们也是会定期会有考试什么的，所以这就够了。 No， 这完全远远不够。如果说你是要真的成为一个很会说很会听的一个人，就是对我的目标来说，这是完全不够的。我每天早上会听法文的广播，看法文的电影，然后加字幕，就算我听不懂看不懂也没有关系，天让自己念一篇就是法文的报道。所以我刚讲的这些都是免费的，每一天听广播会让我的听力变得很灵敏，可以很瞬间的抓住就是老师回答我的某一些单字。还有呢，再来就是因为我每一天会念一篇就是法文的一个报道，字量我没有特别的去背单字，但是我每天看每天看，单字量就会瞬间的就是增加很多。那种很艰涩的单字呢，我看不懂呢，可是我可能每天看这些报道，我可能一个礼拜才会看到这么一次。这种单字有必要去记吗？那当然没有必要啊，那就看不懂的时候再查就好啦。想背单字，那你就每天逼自己念一篇文章，看一篇文章，你真的看懂了他在讲什么，你就会发现说真的有哪一些单字是他们报道里面常常用，或是你在看电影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诶，这字他们怎么一直讲一直讲一直讲，那这个单字就是值得你要先去把它记住的。如果说今天比如说我在店里面，然后我要跟客人，然后我要去服务他们，然后我要跟他们讲法文的时候，可能我会有点堵塞。对，因为你没有做模拟。个人生活中他都有不同的角色，不管是在家里面或者在工作上，所以如果你想要学好另外一个法文，你必须懂得去模拟，模拟你当下的那个状况，或者是说你生活中的每一个状况，你是不是都能很好的去表达你的法文。为什么呢？我们在上课的时候讲的一些模拟的一些状况，比如说在店里面啊，然后一些模拟的状况可能在你身上都不会发生，有没有？你有时候看课本，然后可能在讲一个状况，你是想说这怎么可能会发生，是有事吗？要怎么模拟呢？这时候就可以推荐 ChatGPT， 会直接跟 ChatGPT 讲说，我现在要模拟一个状况，就是我要模拟我在店里面工作，我是店员，然后你是就是客人，然后你要进来找我买一个比如说生日礼物给谁谁谁，对，所以呢我现在要跟你进行这个对话，我这个指令出去以后呢，他就真的变成一个客人了。那我这边已经用过 ChatGPT 以后，我就告诉大家说，第一个他非常适合拿来做一个模拟的状态，你要下指令给他。那接下来呢，如果你有非常特定的一个文法的不懂的地方，你也可以把那一个问题丢给他，你可以问他说，为什么这个代名词是这样用？那为什么
我这样用又不行，你必须要下非常明确的指令给他，然后他才能够针对你那个问题回答你。你不要一下子然后就说诶，不是啊，这个法文的代名词怎么这么难，那他怎么知道要从哪里回答你哪些代名词。对，在学一个语言之前呢，就是这边再重复一次，我知道我很烦，我就像一个老妈妈一样，但是就是你知道原谅我。在学一个语言之前呢，我们就先把听说读写跟文法这五个东西写出来，你呢最希望你可以达到一个什么样的境界。因为有些人就是说我很宅，我永远可能都不可能出国，我学语言呢就只是要来拿比如说要来阅读的，我并没有想要讲它。好，所以这时候你是不是文法跟读跟写 这三个东西 对你来讲是最重要的，那你就从这个方式去着重的先开始。那可能学了以后你可能慢慢觉得我觉得它这个语调听起来很好听，那我顺便也可以加重一下我的发音，再慢慢的学下去。没有人呢是刚开始这五种条件都学得非常好，哟，那你就是天才，我们都不是。好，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了。那对这一集有兴趣的人呢，你们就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因为如果我再继续讲的话，我还可以讲很多很多很多。那你们如果有什么就是其他的问题啊，或者是你们想要知道的一些事情，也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然后我有看到的话，我一定会回。好，那我们就下集见啦，拜拜。